本名金东炫，艺名孔明，因为本名太菜市场，所以才使用艺名活动。他还被称作是善良脸蛋的终结者，因为形象实在是太善良、乖巧又可爱。这集你不知道的明星故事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一演员团体 Surprise 出道的孔明。1994年5月26日出生于京畿道，他从小就开始学习跆拳道，大约持续了10年之久，也曾以公认四段的选手生活过一段时间。不过后来因为经常受伤的关系，妈妈太心疼看不下去，他继续这样反复受伤，最后他也放弃了选手生涯。妈妈看他长得又帅又高，因此想让他去从事其他的职业，便建议他去模特儿或戏剧学院试试。那时是他第一次接触到演戏，期间他还看了电影《爱的气味》，并深受感动，从此就下定决心要成为演员。他也参加了经纪公司的甄选，并一次就合格，之后就开始了练习生生活，在练习一年后便出道。他和唯一徐刚俊、姜泰武、李泰焕组成了韩国第一个演员团体 Surprise， 他们还展开了演员少有的合宿生活。一开始是和经纪人六个人一起住在半地下的两房住宅，还好之后成员们各自创出好成果，因此才能搬到30平大的房子生活。他和徐刚俊一起住一间房，并睡在上铺的床。2016年夏天，他搬离宿舍，并展开两年左右的独居生活。但因为自己住实在是有些孤单，妈妈又因为两兄弟很年轻就搬出去住，说很想念他们，所以后来他才搬回家和父母亲生活。他长得非常纯真，就像到哪都不敢表达意见的样子，但其实他非常执着，胜负欲也很强。看起来虽然像喝一杯烧酒就会醉的人，但其实他非常会喝酒。一般来说酒量在烧酒两瓶左右就算很会喝了，但他可以喝5、6瓶都不会醉。而周遭同事都说他是有着开朗又稚嫩的外貌，却常常会出现让人心动的撒娇男。他出演了帮忙一般人解决苦恼的综艺《你好》，那期的民众故事太令人心疼，所以他也忍不住泪水，就像他自己的事情一样，真心的为对方感到愤怒和难过。这样真实的样貌还让他瞬间登上了人气热搜。之后他在广播中也表示自己害羞到无法观看那期影片。其实平常私下也是情感很丰沛、很容易流泪的类型，周遭人也都说他的内心非常的柔软。看他过去很多照片都是帅气的兄弟照，而里面的哥哥是他，小他2岁的弟弟则是男团 NCT 的主唱道英。 NCT 的人气渐高，他的活动领域也渐渐变广后，他们就经常展现出兄弟的样貌给大家，他们也一起拍摄海报，弟弟也会出演孔明的 YouTube 频道，兄弟之间相处的样貌获得了许多的人气。他第一次固定参演综艺节目就是演出艺人之间假想婚姻的《我们结婚了》，但他加入时节目已经处于人气流失、大走下坡的阶段。孔明搭配的对象是郑慧馨，节目剪辑又用1990年代那种故意要诱发观众兴趣的复古拍摄方式，像是好像要接吻又被带过，访谈的回答也是故意暧昧不清，就连粉丝都看不下去。虽然第一次固定综艺受到了许多的期待，但以结果论来说，第一次的综艺并不太成功。他在创下韩国史上最高人次票房第二名的电影《机不可失》中饰演五位刑警主角中的忙内新人，从一开始他就展现傻里傻气、满腔热血的样貌，带给观众许多欢笑。片中还有因为好奇心旺盛而吸入毒品导致整天精神涣散的样貌。而每位刑警都有特殊长才，其中他的长才就是棒球部出身、超耐打的身体以及很会打斗的能力。虽然许多人都对导演会选孔明感到很意外，但他在片中的活跃也带给观众许多欢笑，并透过本片获得了不少人气。凭借《机不可失》，他参加了许多的电影节，也参加了大型的百想艺术节，并在其中被提名最佳新人奖。而走红毯时发现了演艺家中介的记者，并跟他们打招呼，但打完招呼就差点撞墙的样貌也被完全拍下，可爱的呆萌妹就这样被做成动图广传，在论坛中获得了非常高人气。2013年，他透过网络综艺出道，之后也拍摄了许多电影和电视剧作品，现在主要担任男二配角。而最近在热播中的电视剧《红天机》中，他饰演喜欢书画、热爱艺术的浪漫主义风流客，讲述进入景福宫的绝世美女画工红天机和失明但是可以读懂天空和星座的观象间荷兰，以及风流倜傥的阳明大君之间的奇幻爱情古装剧。从一开播就获得了不错收视，观众也是满满好评，希望透过本剧可以让他知名度大开，演员生涯可以更上一层楼。以上就是这集你不知道的明星故事介绍给大家的可爱又帅气的孔明。如果有想要认识的明星故事，欢迎留言告诉我们，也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集见，安妞。